这就是你跟我在一起的原因吗？这就是最快让林梅亚死心的办法吗？我还自作多情地以为你喜欢。 对不起，思雨，我不想伤害你，我是真的想跟你试一试。我不知道你现在还愿不愿意接受我。即便我知道你这么做全都为了林明雅。 即便我知道你根本就不爱我，可是我还是做不到拒绝你。欧阳，我也是个有骄傲、有自尊的女孩子，我并不是对谁都这个样子的。我为了你。 从法国休学回来，我为了你甘愿去做林美雅的备胎，难道是因为我爱你？从我见到你的那一刻开始，我就爱上了你。我真的希望你不要伤害我。 思雨，林明雅是我的妹妹，我们不可能在一起的，我会好好努力去爱你的。 我一定会让你爱上我。